来翻墙翻墙。我们现在的那个点阅率都是官方 YouTube 的。官方 MV 来，几号？零三。三号。零三号。三号看一下，观看次数是。哇！哇靠！神曲了，要不神曲神曲。这是只有中文歌吗？不一定，不一定，不一定。所以是 global 的。但不一定哦，很难说。比如说有那个点阅率。70几亿、80亿的，但你知道歌名吗？你知道那一首吗？对不对？可能不知道，就是那首。当妈妈怎么会不知道？小朋友 ，Baby Shark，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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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ark， 这一首。好像破百亿了，百亿了。小朋友每天都要听啊，每天听25遍呢。下注下注，来先写，你们要压多少啊？下多一点好，压多少？压多少？你认真，平平答对，赌他不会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不要吵，不要吵，37亿也不一定会，勇敢啊，勇敢下，对，不用怕，不用怕。他赌他们英文不好，可能歌名不会，对，会请出题是怎么样？When my hair's all but gone and my memory fades， 歌名，哎呦，都听过，但是，这个，红毛 ，Ed Sheeran， 婚礼的歌哎，婚礼的歌，对对对，对。哎，写好了是吧？三、二、一，亮答案。Photograph。答错。Thinking out loud。Thinking out loud。真的 out loud。真的。哎，赛道，赛道，赛道了，真的，刚刚还说300，37亿，不一定会。对对对。对，所以有些 YouTube 可能是已经很老的歌，可是最近才上传，对，所以有可能。一桥静文当中，请抽，请抽，交给你，交给你。嘿。几号？几号呢？12，第12题，请看12题。哎，哦，有1500多了，对，能够进排行榜的这个算少的，嗯，都过千的啦，都过千的。对，等一下会不会很难？等一下会不会出一题哦？如果有差不多500000左右，那您反而要答。对啊，很可能会是先不要。对，没有啦，不是啦，高了，是 solo solo， 先不要有400万的，400万的，哎，卖块尿多点没？先不要有400万，400万 solo solo 大概将近50万。那爱情有你了，爱情有你也有60万。哇，时空背景不一样，5年前。好，这个下注一下，下注一下。哦，几把，他们太强了，他们自己好像很强，他们超级，他们刚刚彩排就超厉害，非常实力。现在大家都保守，趋于保守了，没有人下过300了，请出题。喜欢复杂还是习惯单纯？金惠蕾，罗拉，这个一桥的歌路，是哦 ，OK 吗？他甚至可能都唱过录音。无条件为谁的歌？梁静茹。梁静茹的歌，好，梁静茹的歌你几乎都会吧？对，我很喜欢梁静茹。哇，那刚好，好运，好运中的，恭喜，答对，答对，好棒啊！一桥获得独唱的机会，没有错，是哦。静雯为什么不唱啊？对你刚刚说独唱，独唱，独唱，没有太客气，没有气，太客气，这我的错，这我错，不是不是，因为你们那一对啊，在我眼中只有一人。我唱对艾蓉交代，是要多给他机会，因为他都没有发过片。有他发了，对，他都还没发过。发过了吧？你知道没有单曲而已，慢慢来。